家里的洗碗池下水道无论有多堵、多脏多臭，只要撒一把它进去，立马就可以疏通，不需要花1分钱，方法简单实用。大家好，欢迎来到小明家魔法。家里厨房的洗碗池每天都会用，时间久了之后也比较容易出现堵塞的情况。如果洗碗池的下水道被堵住了，我们扔一把它进去，就可以轻松疏通管道，不用请专业师傅过来疏通，这样还可以省下一笔不小的疏通费。随着使用频率的增加，一些油垢和异物会大量进入下水道，越积越多，这些油污会附着在下水道内壁上，长期堆积就容易导致管道堵塞。然而，即使管道已经堵住，也不必担心。首先准备一个不用的空矿泉水瓶，接着用剪刀把矿泉水瓶底部的位置剪开。由于下水道被堵塞，形成了一个封闭的状态，而剪好的瓶子刚好又可以呈现出放空的状态。那么接下来我们来实操一下。我们把剪好的矿泉水瓶底部对住洗碗池下水道的管口，然后用手上下的给它抽动几下。在抽动的过程中，我们发现水位有在明显的降低。我们需要一直持续抽动这个矿泉水瓶，直至3分钟的时间，就会发现下水道已经被疏通了。这个冲击的方法是借用压力的原理去对堵塞物进行处理的。因为在冲击的作用下，管道内的压力就会越来越强，从而把这些堵塞物给吸掉。把堵塞物给处理掉以后，接着我们还要对洗碗池的管道进行清洗，这样以后在使用的过程中就不会出现堵塞了。接下来我们把剩余的残渣给清理干净，下面我们再次给它疏通一下。亲爱的家人朋友们，制作视频不容易。如果您喜欢我的视频，麻烦您动动发财小手，帮我点个赞支持一下吧。您的支持是我前进的最大动力，感谢大家的支持。下面我们再来准备一个小碗，然后再加入适量的热水，热水的温度最好是达到70至80摄氏度左右的开水。利用开水把下水道气泡激发出来。如果洗碗池里的水还能缓慢渗透下去，我们让里面的水完全排干，直接清洁管道内的油污、油垢、菜渣等一些异物，让管道内部保持清洁畅通。我们将适量的小苏打撒入管道中，此时也可以增加用量以确保效果。接着倒入适量的白醋。因为现在洗碗池里面的水是热的，量也比较多，这个时候就可以利用水的冲击力，把洗洁精、白醋、使用小苏打顺利地带入到下水管道里，全部冲刷进去之后，盖上盖子，再保持5分钟，让溶液更好地附着在下水管道的内壁上，把里面的油脂进行一个软化的作用。这时候您会看到管道内壁产生了大量的泡沫，这种泡沫是由小苏打和白醋之间的反应产生的，它具有比较好的清洁能力和软化作用。然后静置20分钟左右，让泡沫发挥出更大的冲击力。管道里面的溶液会缓慢从管道内壁流下去，同时还可以软化一些厚重污垢以及一些堵塞物。我们会发现管道内壁的油渍、油垢已经被溶解出来了。这个时候，我们将适量的洗洁精挤入管道里面，再打开水龙头的热水，用热水来冲洗管道。洗洁精有清洁油污的作用，而热水也可以清洁一部分的油污。这一步可以更好地清理掉管道里面的油渍以及堵塞物。因为之前下水管道已经被我们进行了软化一次，这是第2次进行软化，这样就可以把下水管道清理得更加彻底、更加干净。
这样简单处理过后，就可以轻松解决洗碗池下水道堵塞的问题。现在我们放些水来看看，就能够发现洗碗池里面的排水速度就快了很多，而且还能够听到管道里面排水的声音，这就说明现在的下水管道已经被疏通了。如果你家的洗碗池下水管道也经常会堵塞，那么就用这个方法来试试吧。家里卫生间洗手池的下水管道被堵塞了，那么多半是下水管道里面有大量的头发丝给堵住了。那么我们最好先利用工具把管道里面的头发丝给夹出来，再利用这个方法来解决管道里面的一些油垢、污垢，效果也是非常不错的。找一个家里面不要的刷子，我们现在将下水管道口能刷到的地方将它刷一刷。很多时候洗碗池里面所发出的异味就是从这里出来的，所以一定要定时定期的清洁。经过软化之后，现在的油渍污垢很容易就被刷下来了。站在洗碗池旁，现在这个味道真的是非常难闻，效果也是肉眼可见的。刷干净之后，再一次把盖子堵上，堵得紧紧的。现在往水池里面加入50度左右的热水就可以了，我这里加入了5000毫升。主要是利用热水的强大冲击力来把下水管道进行一个彻底的清洁，并且可以让刚才被溶解下来的油污顺利的被带走。小寒之后，天气还是一样的寒冷，北方早已经是一片冰雪天地了，而南方刮的风也是刺骨的冷。最近青青在洗碗的时候，发现用冷水已经不能把碗洗干净了，就算是加入很多的洗洁精，还是不能把油脂清洗下来。这是由于水太凉，油脂得不到溶解，就会一直存留在碗上，用冷水洗碗也是非常的动手。于是青青每次洗碗都会加一些热水，才能把碗里的油脂彻底清洗下来。我们每天都会洗碗，于是洗碗池里面就会残留下很多的油脂。由于冬天天气寒冷，积累的油脂容易凝结到一起，洗碗池的下水道就会发生堵塞。一旦洗碗池堵了之后，就会散发出一股异味，对生活的影响非常大。这个时候如果请人来疏通，可能会花上60-70块，贵的可能还有100来块钱，这样又费时间又费钱。那么就可以试试我这个疏通下水道方法，只要一个塑料瓶，不用花1毛钱，不能将下水道疏通。学会的朋友可以试试看哦。如果今天的内容对您有帮助，记帮我点赞加转发哦，谢谢大家了，我们明天视频再见。